公安局副局长为了帮醉驾的财政局干部减轻处罚，给他造了个假功劳。这副局长啊，本来都已经退居二线，准备安稳退休了，却用一场胡来的造假行为搬起石头砸了自己的脚。而且啊，这醉驾的财政局干部还在开庭前请主审法官吃饭喝酒，一场醉驾让公安、法院、财政局一共5个干部集体塌房。这酒啊，既是法官量刑的关键点，也是搅浑人情的迷魂剂。事发2019年1月，河南洛阳孟津县财政局的干部黄某涛因为醉驾被查，血液里的酒精含量超标1倍多。但2022年5月，孟津法院以量刑标准的最低线给他判了刑。因为啊，这个黄某涛帮警方抓住了3个毒贩，真是好身手啊！他以线人的身份，又是抓到了毒贩，又是缴获了冰毒和摇头丸。殊不知啊，这份功劳看似让黄某涛被法官从轻发落了，实际上连带着退居二线的公安局副局长、传话的禁毒大队队长、抓捕毒贩的禁毒大队副队长以徇私枉法的罪名被拘捕。主审法官也因为在开庭前违规接受受审人的宴请，或将面临处罚。所以这到底是一只老鼠坏了一锅汤，还是这潭水本身就不怎么干净呢？黄某涛在事后承认啊，自己不是在立功，是在造假，说自己只是把立功轻判的想法告诉了副所长吴某杰，后期自己全听对方的安排，说吴某杰愿意陪自己瞎弄啊，是因为2个人是朋友。如今事情败露了，自己已经做好了被改判的准备。也是想问问这位吴副所长一句，为朋友付出这么多，真的值得吗？炮制假功劳到底是为他好还是害他？如今不仅朋友名声尽毁，自己也要锒铛入狱了。而按照当时实施抓捕的禁毒大队副队长的说法，自己作为副队长啊，只是听从了队长的命令行事。而禁毒大队队长何某军不仅因为这一次的徇私枉法被拘，还曾是涉黑大案洛阳宋氏兄弟的司机。毒贩的确是被抓了，却像是为了帮黄某涛减刑准备好的工具。而抓捕毒贩的行动像是一场被人精心导演的大戏。黄某涛的确是接受了法律的惩罚和党内的处分，却又让另外4个人无辜受害。法律的规则啊，似乎是这几位懂法之人手里的玩物，但法律的威严又怎能容许个别人随意亵渎呢？等待他们的势必是一双双手铐。